天气热热气，湘北今仔日出现38度以上的高温。这款天气呢，伫咧雨刮造成的路工较到掉山。新北市路检区正式甲这电风扇列入去补助项目，因也呼吁讲，这雇主就要采购降温设备，改善热天的作业环境。全台湾天气小忽忽，湘北一直出现高温。下晡2点，新北市的三峡就出现39.7度的高温，内湖嘛有38度。中昼时，伫咧雨刮做工课的路检员甲电风扇撑起嚟，启动开关，衫就随蓬起来。可能是当在做冷气室外机的检测，看敢有漏电。新北市路检处体谅路检员伫咧遮尔热的天气伫路检，先买电风扇，互因会当穿热来做工课，降低雨刮接近的热伤害。那种传统防晒的那种袖套啊，它就是整个闷在里面，然后回来就整身都湿掉。我们去检查，有时候那个受访单位他们都会问我这个在哪里买，因为他们也想要穿。面对高温，伫雨刮做工课的劳工，较会出现掉沙这危害。考虑到实测了后，穿电风扇的作业者体表的温度差不多降4度。新北市路检处是编270万的预算，甲电风扇纳入补助项目。请的劳工伫50个人以下的企业是补助50%，自营工作者是补助到80%，相关的上限是3万块。营造业、工地或者是在道路作业的一个施作的一个劳工，雇主都可以为他们来提出改善企业对于劳工的一个安全设备的一个提升。其实内面有设计电风的电风扇，伫日本已经时行真久啊。尤其日本今年的热天是有够热，8月初阁测到41.8度的高温，嘛，互电风扇唔那是民众爱穿，营造业的人员是阁较爱用。そうですね。どんどん地球が熱くなってるので、もう今年が今までで一番暑いかな。こういう服ももう3月ぐらい、4月ぐらいから用意してずっと使ってます。面对极端高温，日本营造业阁靠带冰予工人来降温，阁内面有盐的盐加，予因补充盐分，降低热伤害的风险。目前国内是推动补助劳工来买电风扇，新北市大城施行，其他的劳工嘛希望因做工课的管市会当对日来施行。记者综合报道。